草莓新品，今天全部拿一个。一颗草莓蛋糕，草莓小泡芙，草莓胖胖杯，和一个流心的草莓蛋糕。我超爱的这个饭团。今天的饮料拿这个草莓牛奶，3串脆骨丸，然后一个这个鸡肉串。我还点了一个草莓的外卖，这里面全都是草莓小甜品，一个蛋糕。今天吃的全都是草莓甜品，这是便利店的新品，牛心蛋糕。巧克力的草莓蛋糕。草莓泡芙。
喜月亮。